马上快过年了，年夜饭做一道这样的爽口小凉菜，比大鱼大肉还要好吃。皮蛋用线切成四瓣，黄瓜拍碎，再切小块，放入碗中，加焯好水的腐乳木耳、蒜末、小米辣、盐、白糖、葱油、陈醋、花生米、香菜，好吃的关键都到了一块烂。左手大半均匀，放在皮蛋上摆盘，酸辣爽口，好吃到停不下来，是不是很简单？赶紧给佳琪做起来吧！